下午时段，店家还在营业中，怎么转眼间突然被远警包围？业者吓坏了，不知道发生什么事，看到眼前大阵仗，还以为自己犯了什么大案件。原来几天之前，店家门口被贴上这张红单，上头写着是邮务送达通知书，通常都是通知民众去开庭，写上姓名、地址等等基本资料，两个月内必须要去派出所领取。但看一看名字，屋主表示根本没有这个人。就在新北市板桥，一间店家日前的业者遇上了大批警力来访，但对方要找的人他根本就不认识。原来新北市警方日前被地检署要求拘提一名陈姓男子到案，10月7号到了拘票上的地点执行拘提，却发现人根本不住这。在10月9号就连同拘票发函给地检署告知，以为事情告一段落，但这几天民众再次收到送达通知书。指着门口上这些单子，满满无奈，加上警方大动作到场，更让民众难以接受。如今再次收到通知书，上头甚至是不同人的名字，就怕警察再次找上门，会被街坊邻居误会自己是前科累累的罪犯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